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明明动漫。乐湖之战还没有结束，无下限术士的开启仅仅是个开胃小菜，真正的对决才正式开始。在青蛙怪物乐湖对五条悟奇袭，被五条悟一脚踢入湖中之后，大家都在疑惑虎杖悠二为何出现在了打斗现场。其实五条悟趁乐湖昏迷倒在湖中的时候回去了一趟。五条悟不紧不慢地从楼梯上走了下来，见虎杖还在继续完成自己看电影的任务，就在后面叫了他一声，吓得虎杖悠二一大跳，还以为发生了什么事情，转头大叫：“五条老师！”毕竟虎杖悠二才刚刚成为宿傩的容器不久，一切他都还不太适应，就连日常的生活他也开始小心翼翼了起来。五条悟却一副要出门逛街的样子，说道：“悠二，我们要出门哦。”然后又补充道：“课外教学，让我来教教你什么叫做领域展开咒术的顶端。”说着，五条悟露出一抹强者的笑容。转眼画面切到野外的湖中央，五条悟开始向乐湖介绍虎杖悠二，这位是来参观学习的虎杖悠二同学。虎杖瞪大了眼睛，根本不知道发生了什么，自己明明10秒之前还在咒术高专里面啊。五条悟则若无其事地解释道：“我们是飞过来的。”本来就一副苦相的青蛙火山头看到这一幕，又把脸阴沉了下来，心中暗想：宿傩的容器果然还活着。乐湖的脑子里边不知道在想着什么，有的没的，一会儿想让五条悟无法战斗，一会儿又想着拉拢两面宿傩。突然乐湖看向虎杖，向五条悟开口：“那小子是你拉来的人肉盾牌？”可见乐湖的心中是有多么看不起五条悟，即使自己刚才都被他收拾成了那个悲惨样子。乐湖继续嘲笑五条悟，竟然还带了个累赘，愚不可及。可五条悟却耐心地解释道：“盾牌？不，都说了是带来参观学习的。我现在正在教他做各种事情，你不用在意，继续打吧，反正你很弱。”显然五条悟也是看不起乐湖的。乐湖现在对自己来说只是给虎杖悠二的教学工具罢了。听着五条悟老师的话，虎杖更加惊恐，这只恐怖的青蛙难道很弱吗？乐湖开始嘶吼，他要给他们点颜色瞧瞧。五条悟拍了拍虎杖悠二的脑袋，课程正式开始。乐湖率先发出攻击，领域展开结印，盖棺铁围山。那浓烈的黑烟再次出现，让人看不见任何东西。虎杖头一次见识到这样的场面，有些语无伦次。五条悟平静地给他解释，就真的和上课一模一样。这叫领域展开，用咒力在周围构筑起施加了术士的升德技能。你们在少年院经历的是没有施加过术士的未完成的领域，要是当时碰到的是施加了完成的领域，1年级的所有人都会死。此时的虎杖已经被场面吓得听不进去那么多了，他只觉得好热好热。五条悟继续着他的课堂教学。展开领域要消耗超级多的咒力，但也有着相应的好处。其一是环境因素引起的状态提升，类似于游戏里的 buff。 另一个则是五条悟看着前面的黑烟，微微一笑说道：“在领域内施加于领域的术士绝对会命中。”他跟虎杖说话的这段时间里，根本没有在意乐湖的任何行动。反正乐湖的领域展开对五条悟也丝毫不起作用，要是换作是其他的咒术师，估计早就烧成焦炭了。乐湖知道五条悟有着无下限能量，但是如果自己用更浓烈的黑烟中和掉那些无下限能量的话，自己就能打中了吧？能打中？五条悟抱着一种让青蛙火山头试试的口吻说。乐湖决定奋力一试。五条悟低头微微一笑，严肃了起来，继续给悠二上课。对付领域最有效的手段就是我们也开展领域进行对抗。说着伸手拉下了自己的眼罩，第一次在漫画中拉下了自己的眼罩。这边乐湖疯狂地叫喊着：“五条悟，你今天灰也别想留下！”这样一看，乐湖倒真的像一只乱叫的青蛙。五条悟则平静地说了4个字：无量空处。他的领域一展开，好像把对方视线之内的物体都带到另外一个空间。而乐湖看到的更多，一瞬间大脑的容量超了负荷，这只火山头的青蛙只能愣愣地站在原地。他觉得自己好像什么都能看见，却又什么都看不到，什么都能做，却又什么都做不了。突然五条悟抓起了青蛙的火山脑袋，
没想拿他怎么样，只是想给优儿上一课而已。他解释道，现在这里是无下限的内侧，也就是在自己的领域之内，直觉传导会为了活着这个行为而进行强制执行无限次。他笑了笑，很讽刺吧，以为得到了一切，却又什么都做不了。给虎杖悠儿讲解完毕，五条悟就抓了抓乐虎的头说，今天就到此为止，饶了你吧。可是下一秒，让虎杖悠儿惊恐的事情又发生了，乐虎的脑袋和身子一瞬间就分了家，领域消失，立马回到三维空间。五条悟踩着乐虎的脑袋问道，那么是谁让你来这里的？这就是无量空处的威力吗？虎杖悠儿站在原地感叹这一切，最强咒术师果然和自己不是一个次元的生物啊。我是明明，喜欢的小伙伴别忘了点赞订阅，我们下期再见。